在南美洲的心脏地带，有一个被称为天空之镜的自然奇迹——乌尤尼岩沼。从太空的视角，这片广阔的盐田像一块巨大的明镜，镶嵌在玻利维亚的高原之上。无边无际的白色岩晶反射着天空的蔚蓝，云朵的倒影在岩沼上轻轻飘动，仿佛触手可及。北非以其丰富的历史文化和自然景观吸引着世界的目光。在太空的视角下，从塞内加尔到毛里塔尼亚再到摩洛哥，北非的壮丽景色尽收眼底。穿越时间的长河，我们也见证着北非大陆的变迁与繁荣。